好，来小等，我设定一下哈。inbox copy chat room， 锁定不来 copy， pin link add link。哦，咱对1654年1654年7月17拜五，天气悠然像昨上午即个城堡的法庭开庭，迄两只小船拢对迄寡船载着货物转来入港，也落雨落。这是啥物？两只小船是对两只，无讲。美方对西北方吹来，要暗嘛伫迄只小船又搁载着落坡出港去 Whitpart 河遐，伫遐落雨了后，要空船航往蔚蓝河遐去落该船的货物。下晡，福尔摩沙议会决定要搁送100捆的落坡去 Whitpart 河遐。按照该船主管的通知，该船袂当搁装搁较侪的货物啊，所以去看讲该变尾船是毋是搁会当加装一寡货物，也决定讲该船爱即只一寡该船，我都毋知到底是叨只船哦。好，爱尽量较紧出航前往日本。虽然队长 Torres Jones 现在病甲真严重，因为该变尾船除了该船长以外，船顶也阁有另列的大副甲二副，又阁因为该船欠缺人员，所以决定要对即个城堡的驻军中选派8即个勇壮的士兵去个船顶。即个人以前捌为公司做过即个水手啦现在要倒即只变尾船对遮去日本，还阁要对日本转来遮迄时着要踮咧遮来起山调转去部队算要派8个去日本出差就对了伫迄个年代，这敢算凉快，可能嘛毋是介好啦你伫船顶好，但是这8个咱去日本佚佗啦9月你嘛会使坐船去石垣石垣岛，听讲诚俗啦有兴趣你再去坐看觅。对贵人，但是要坐7点钟，伊是半暝的航班啊，红目的航班只要你困会去好，咱继续。也决定，因为比如迄阵蔚蓝河已经落雨几若工，应该以一寡较沉重的物件代替以前的货物来装船，以便该船会当伫遮即个开放的岸边来安然停泊，听候命令。到时阵就会当随搁装船准备出航。按照以后的决定，或者要前往波斯，或者是要前往巴达维亚。也决定讲贸易篷船对遮出航，贸易驳船啦对遮出发航往巴达维亚或者是其他的地区后壁一个
国号跳2项，以后将遵照伫巴达维亚的英国下的命令吼，英国下毋知对即个国下吼，应该是总督啊。对遮出航以前，承担要食缴纳上述的税金的半额150里尔，而剩落迄150里尔，若是对巴达维亚转来遮，就当要遐伫遐纳；啊，若是对坎保迪亚或者是其他的地区转来遮，就爱伫咧转来到遮了后，伫遮诶即个税务处来缴纳。因为即寡旁船有可能伫咧途中失事。嘛有可能讲要转来遮的时阵无法度载满应该纳的上述的税金的货物，即种情形以前捌发生过几啊摆吼。而且此地的税务处显然拢无法度对先缴纳的保证金当中来确实来规行应该规行的税金。看有有这什么意思？好，我食药啊去。拄则跳过2项吼，迄挂号跳2项来读看觅吼。讲无益旁船对遮出发前往巴达维亚或者是其他地区的过来就挂号讲，即寡无益旁船一向拢伫遮，为着要来回航行，应该向公司缴纳满载货物的通常的进出口税，先提交300里尔的保证金。用以回到此地以后缴纳税金。来，我甲看，甲了解一下，应该是讲，就是你若要去载货去巴达维亚或者是其他地区吼，你拢先伫台湾遮先纳300里尔的保证金，做税金的保证金啦吼。等你转来到遮了后，再来纳税金吼，这主要就是这300里尔吼，伊先甲你压300里尔。但是讲即嘛要遵照巴达维亚因国下的命令，伫咧出发以前，承担要食纳税金半额150里尔。若到巴达维亚要转来台湾食的时阵，则伫咧巴达维亚阁纳150里尔，当面遐伫遮当面纳。若是对坎保迪亚或者是其他地区，就爱转来台湾遮纳，剩的迄150里尔吼。好啦，应该就是安尼啦吼，知影就好。入遐的时阵，牧师 Johannes Baselus 对胡某经由陆路转来到遮，阮对伊知影讲迄一角头可怜的状况。就是迄寡真侪的即个草物啊，甲因以前还阁留伫因田里的稻仔全部食了吼，食了，阁煎断。稻仔规丛徛在去煎断啊，断去就食到规个无去跳啊啦吼，毋是敢若食青尔吼，规丛食了。因此呢，烦恼讲即寡人中间会发生严重的饥荒。此外，迄边嘛流行一种病，因为不明的。一种病因不明的死亡吼，愿慈悲怜悯的上帝用伊的慈悲怜悯的用伊的慈悲怜悯来光照阮和即个国家。要歹年冬，7月18拜六，透北风好天，但是足热吼。有一寡属伫私人的骆驼，当要载去
迄只 Whitpart 号的时阵，被稽查官来抓着吼，就对迄只船顶甲伊扣留落来，摕去放入去公司的仓库里。中国国下用书面甲迄只 Whitlam 号的主管讲，因必须要通知阮吼，该病队看即个 Whitlam 会当现在会当生存偌济伤糖，以便会当随送迄寡糖去互因，因毋知是啥啦吼。互该船会当驾驭仪器应该有的重量。迄只加入船佛罗摩萨号正好要载去补给迄只 Whitpart 号的一批茶甲蔬菜吼，已经拢停泊伫港内，因为完全无风，无法度出港，只好规工拢停留伫遐。长官阁下交一张简短的批，互一只要航往淡水的新仔人的篷船，用来引介该船，就是即张批小介即只船啦吼。这是写什么？并且做寄去遐的书信，批里通知伫遐的商务员 Van Iberen 讲，即只篷船核准伫遐装300担天然气的硫磺吼，不得超过即个数量，直接对遐航往西南沿海。为此，该船必须要按照议定的计数，用现款支付122个公司的税，互即个 Van Iberen。三队呢，阮也对一只篷船收到 Van Iberen对遐所寄来一张批，写讲整一处公司派去遐送货迄第二只篷船，经过真久长的困难了后，已经平安到位吼，无罗上帝。如以前早就捌听过安尼，该船伫迄西南沿海重新装其他的虾，代替迄寡等入去海里的虾，送去到即个淡水啦吼。该船载去的货物有得客吼，有欠客吼，就是得少啦吼，只有3桶的米甲11担的盐。即只篷船将会伫2-3天内对遐出航前来台湾遮。阮也对一只篷船收到公司派驻日本的商务甲人员的主管叫做 Gabriel Harper 阁下对日本经由安海寄来一张批，数期是去年12月24号内容如下。即摆已经7月10倍啊咧，即张批寄半年才寄到。来，批内容是安尼写吼，过去12个月内，公司伫日本的经过状况，量以对派来处理迄5只船载来的书信，以及对岛内处理的几亿先生详细得悉咯。白话是安尼讲，过去12个月来，伫日本的经过的状况，应该是已经对派来遮的5只船所载来批，以及对来遮的即个几亿先生遐已经拢知影个足详细啊吼。对迄当船以后的经过状况，会当对日本当局写互巴达维亚当局的批知影讲，迄张会当知啦吼。迄张批已经由一只航往巴达维亚的篷船送去遐，不过迄张批的抄本含即张批同齐寄来遮，以便长官阁下含处理的议会会当知影其中的要点了后。如果因也愿意，也写一张批寄去巴达维亚，甲派遣的事情去，甲派遣事情去日本以及其他事务，吼，写伫伊上述迄张批里来，甲因阁下讲，为着公司尽上好的服务，根据因伫迄边所会当探听到的，本季之间有一只西那人的篷船直接航往东京。要去装运3万两丁元的货物，因此迄边的公司的人员会当减少竞争者，
使伫该国的贸易会当搁较顺利。伊请求讲后一次对台湾遮寄一2担是那的写利用的即个纸器吼。日本商馆的笑铺甲其他物件因故将会由桂先生再来台湾遮。对此，请将予阁下另函特别报告。另外写一张批甲阁下报告哈。明仔载，上水哈伯号将会出发启程前往江户的宫廷。这个时间比长崎市长那加萨奇市长所动，若无早，搁较早就已经出发了。为此求上帝祝福，并且祝福主地长官阁下。因伫迄边也真想要知影福尔摩沙的状况，因期待将有可能伫20到25天内对台湾出发去因遐的准主叫做河滨。因期待会当对河滨遐知影即个状况，河滨可能伫20天到25天内会对台湾出发去因遐吼。好，即张批到遮结束。今仔日有一只航船对此地出航前往北部的淡水，坐20个人，载有13担油、51个铁尾、19担盐、7担糖水、1担乌糖、7罐西那的阿拉酒、100包薰草、2包康安布、15罐沙鱼油、300个稻罐、12稻米。7月19号礼拜日。礼拜日也写长哦。早起狂风暴雨，但是无偌久，持续无偌久啦吼。早起要送去日本的物件签署，并且准备好了后，但是无完全来封纳，就由政府秘书处的高级职员来做申办，由领港员 Sick Peters 驾驶。因为天气甲即个海流拢适合出港。早起便队船 Whitpark 号遐，伫遐迄寡运货单由该船的主管签署了后，遂将迄寡物件封纳起来，并且将船顶人员应该是人员吼，写迄个进贡迄个贡。并且船顶人员名册登记到59个人。上述诺贝尔将会伫下晡4点半坐上述迄只舢板转来遮入港。咱来看一下诺贝尔小解吼。Constantinople 是阿姆斯特丹的人。1650年，伊追求坐奥利凡号去亚洲。1651年升任助理。1654年正做下设商务员。今年8月的时阵，伊即个官阶就1654年啦，8月啦，8月6个月，基本上7月20。伊即个官阶担任日咱遮城堡秘书处的一等职员。1659年升任商务员。伫1661年正做长官的秘书。同年12月，和 J. Cow 经过希腊前往巴达维亚，以后数次前往希腊。自1670年以后，以上设商务员的官阶伫巴达维亚担任诉状职务。1678年2月25号过身。所以敢若闪过咧，无去拄着迄个电视讲卫生这代志款。因为161661年就含即个什么 J. Cow 去走，已经去巴达维亚。好，来咱转来继续读吼。讲上述的诺贝尔约了伫下晡4点半坐迄只舢板转来遮入港，但是迄只载茶含咸要送去互迄只避雷船的交入船，一直到中昼拢停伫港里咧等风，
因为油源无风，所以用3摆爱拖出去港外，但是因为操作不当，无操作无拄好，加上完全无风，所以伫咧即个港道的南边遐坐底只好来停留伫遐停候水涨起来，才趁着适当的天气来出港。除了指令以外，该避雷船的航行命令已经交该船的主管，也交一份书面的授权命令，互迄个大副，因为船长破病如果该船长道中若过身，伊就要升任代理船长，指挥该船一直到日本为止。无论任何人伫这个情况之下，拢必须接受伊的指挥。这个意象迄个大副今仔日上午，迄只明港船也对迄只威特南号载一寡货物转来入港。日时又搁落雨，敬拜上帝日子。礼拜日嘛敬拜上帝日子。7月20拜一早暗，忽然间对西南方透起强风，并且落雨，但是无偌久，持续无久天光了后，也是乌阴天。今仔日迄只狗子船出港，并且伫咧要暗什么意思等到变底船 Whitpart 号遐，这什么意思？甲所在茶甲食物拢交该变底船了后，该变底船就已经全部准备好，会当出航前往日本咯。所在货物总计达是空白无写，毋知偌济好吨大部分是糖甲落皮。要暗迄只小船又搁载糖去交互变底船威特南号，以便该船用即寡糖依持伫咧海上应该有诶重量。此地尊贵诶教会议会代表来甲长官阁下讲，伫咧佛罗摩萨称作 Barbarian 社、Tavogo 社甲 Talak Bahar 社诶居民来请求讲，希望伫因诶地方。伫因的所在啦也派驻学校教师来教导因基督教的教育，因为因遐也无学校的教师，该教会议会认为讲对因的请求会当接受，相信会当先由现在因讲道的牧师来教导因，因为目前还佫欠缺学校教师，就会当将Barbarian 社来划入去莅临的教区 ，Tavogo 社划入去荷马人的教区，而即个 Talak 巴掌社会当划入去地罗山的教区。安尼分挂也适合着因的语言状况。对此提议长官阁下和佛罗摩萨议会考虑了后，因为赞同上述的理由，所以接受了上述的请求。所以迄当阵学校运作啦就是即个原住民，佮家己主动来拜托即个荷兰人，甲因开学校台湾首恶绝对毋是迄个台南已经个啥公主庙汉人观点才是安尼7月21号礼拜2好天。有清凉的微风对南方吹来，早起约6-7点钟，变底船 Whitpart 号对即个岸边起定用篷，驶往日本。愿万能的上帝带领伊平安到所要去的即个港湾，伫台湾甲赤坎一边，又过来一个猖獗，较早个啦，无记了大概要安怎讲？好，伫台湾甲赤坎流行病啦热病当咧流行至到日常有真侪人死亡，甚至对迄个新造的 provincia 城堡，敢若今仔日就有6个士兵破病真严重，被送来遮的医院病啦真显然是万能的上帝，因为阮犯的罪，
要用一个接一个而来真侪可怕的灾难，对阮显示伊公义的处罚。不过，阮对伊会搁再施下伊的怜悯，犹原充满希望。阿面，阿面，阿面的阿免，阿免啊！阿面是较早巴克勒办写的吼。7月22，拜三，好天，有清凉的微风对南方继续吹来。上午，法务议会为一件案件相当的操心，如秘书处的民事案卷所记载安尼案卷案卷也伫佛罗摩萨议会里处理关系着支付牧师安托尼斯·汉布鲁克开支的费用，以及数年来伊伫佛罗摩萨一寡场合开支的费用。上前请参谋决议了，已故的新仔人头家新哥的官府已经诉处用书面请求允准伊离开此地，前往新仔人海。有鉴伫该负责人因为散车伫此地无法度谋生，所以由即个议会允准伊离开咯。咱较进前看，阵一工来去遮侪人，也无一个人是爱经过议会允准的吼。即个人特别啦吼，议会允准才离开啊。要暗啊，迄只小船伊搁载糖要对遮出港，载去互迄只畏南号，但是因为无风，无法度出港。7月23，礼拜四，好天晴朗，有凉风对西南风吹来。迄只载糖的小船今仔日出港，载去出港咯，并且载去装上一个畏南号。下晡乌阴，今仔日有一只篷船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坐30个查甫，载有1385斤鹿仔肉，4381斤咸鱼，62斤虾仔，300斤佛罗摩萨的藤。3队有2只篷船来遮，其中一只是对西南沿海，另外一只对偏湖。坐11个人，载来27担的盐甲36袋米。要暗嘛，阮有看见一只奇怪的荷兰船来遮入港。该船入港了后，人员起山。阮算的有11个荷兰人，其中有一个大副。阮知影讲，因全部是对快艇 Utrecht 号来。该快艇伫个5月22号航离巴达维亚要进来此地，却伫个6月22号载起，不幸伫个布拉达岛。后壁我好写讲就是东沙岛东沙布拉达布拉达岛的礁礁区去搭着礁礁来伫遐坐底，经过规工又搁经过1工半啦1工半搭了后，船总算破离去，人员决好，除了毋知几个人空白啦除了毋知几个空白几个人，其中空白的毋知几个人其中包括着奴隶饮食之以外就除了饮食的以外啦其中有遮尔侪人好，因做着临时编造的即个茶牌茶牌就是木筏啦一般拢讲竹牌是竹筏就是茶牌。做临时编造的即个茶牌抢救登上普拉达岛写甲哩啦我看看人员搭乘临时编造的茶牌抢救登上普拉达岛屿的总数是81个人。即个名叫做 Fantissen 的大副遵照伫遐所做的决议，该动10个人伫个本个月20号暗时对遐坐即只船，就是上述的快艇的小船，因用尽办法做了一个甲帮所以因对遐坐即只船出发。坐即只船出发，即只船是啥物？即只船就是上述快艇的小船，因用尽办法做了一个
食饭入啦，甲饭吼。出发靠上帝冒险，着靠上帝冒险前来台湾遮，望上帝怜悯，真奇妙，一路天气顺遂，平安来到此地。该快艇的主管寄一张批来遮，讲因遇难的时阵，迄只快艇好物甲因的人员的悲痛甲可怜的情形如下。咱来看卖啊。讲即只船叫做乌垂丘即只快艇乌垂丘伫东沙岛搭着礁礁，咱来看情形是安怎。如上述，因伫今年5月21号顶面是写讲22号5月21号对巴达比亚出发以后，一直到6月19号，一直拢天气良好，航行顺利，望上帝祝福，无拄着任何困难。迄天了后，天气改变，而且完全改变，完全转变22号早起，因看到几个大影拍来，为着要互迄只乌吹车会当避开迄寡大影因就继续试咧要互迄只快艇拍瘫痪，然后弄过迄寡海影，拍瘫痪，毋则正面向迄个海影拍瘫痪，就冰船啊，这是对翻译人是你写啥？也试着要互该船会当处理顺风，但是拢徒劳无功，因为该船无三角旁的补助旁，因此完全袂当如意来坐叮当，所以就是所以就拍定落去，但是定也袂到大队，船就已经卷入去大影内底了被塞去即个靠伫个即个旋河礁的礁礁顶头。旋河礁的礁礁顶头啦一阵风停了后，随后又搁透去北方，一直透到过长日。迄时，伫即只坐底的船，因为强风巨影，因为强风大影继续咧开车拍最后完全来破裂，浸满水水一直咧冲悬，船继续咧沉也无机会去抢救迄寡装钱的箱仔以外的好物就除了装钱的箱仔，其他拢无法度无时间抢救不过抢救了迄寡人，如上述因甲迄寡大个甲细的前围飞行前围飞行甲其他的木料做了一个插牌用迄个插牌甲即寡可怜的人，其中也有3个荷兰富人陆续来甲因送到普拉达岛上东沙岛啦伫遐根本就东沙岛就物啥都无啊。因开始几6天非常的遥告一直到刚9月26号，派出去找食软的迄只小船早转来。所掠到40只白鸟，甲规桶，也阁有一支咸味的水，才无遐尼枵饿。此外，因也有时会掠到真侪海龟，无即寡物件，因就活袂落去，因为因拢无法度对船里炸粮食出来。而且为着要互每一个人拢会当共款免得枵饿并且避免发生问题，所以因伫遐规定3组人，每一天暗时轮流出去掠海龟。一直到海龟转去海里，因就靠即寡海龟来充饥存活，因为因啥物粮食拢无连米甲面包拢无米甲芳拢无。开始有几个人袂当做偌侪劳动，因为炎热的天日头变甲真衰绿，变真衰味啦因也烦恼讲迄寡海龟。杀落卵了为着要去海里，搁再要繁殖，就是要去海里去生碳就会离开陆地一段时间。而且以前
你是所掠会到牙照，现在比拍生囝，所以爱大费功夫。若无大费功夫，拢掠袂着吼，而且掠着的数量嘛真少。若安尼，海水一饮又搁找袂着饮用水吼，会当啉的水搁找无啊。可见吼，若毋是上帝怜悯即寡可怜的人，处境之悲惨将是如何严重。因也看到迄3个妇人人所受到极大的悲痛吼。因当中有一个怀孕吼，无偌久就要生产，也拢含所有其他的人共款咧过日子，无其他物件通好食。因祈求慈爱无穷无尽的耶稣基督，互因会当真紧被派来船救离即个悲惨的处境，并且送一寡食物去，互因的精神会当搁再振作起来。迄只小船伫咧该快艇遭遇到危险的时阵，因就先甲迄只小船放出船外。小船里包装了一大批的粮食，但是因为前围对迄只快艇撞落的时阵，直直去拍着迄只小船，甲迄只小船拍落去5、6尺，并且互船顶的粮食拢送失去，失落去吼。迄寡木匠用尽办法吼，极力要甲4只小船甲修造起来，用对迄只失事的船的残骸所触到的一寡木料，要甲伊修理起来。如上述，放入去水里，并且用来烘来阮遮吼。所以因是家己做即只船来，家己做即只船哦，来到台湾哦，遮厉害。伊讲，当然伊讲是一路拄好天气足好啦吼，顺利航行吼。我咧看伊是安怎写，一时也找袂着，好，就是应该是讲天气足好，所以我都对即个东沙岛驶到台湾吼。我来看一下东沙岛是伫倒位，我记个足远的呢。哦，看会着，Google Map 顶头就安尼就看会着。所以东沙岛阁诚大粒哩，不止啊大粒，哦无啦，无遮大粒啦，这是即个范围啦。东沙环礁国家公园，哎哟，这算国家公园了呢。啊，伊这岛是一粒仔囝，但是这范围足宽吼，一片足大片，都是迄个拄则讲即个环礁吼，着旋路礁啦吼。啊，所以船才伫遮去做对。啊，因着搁坐即只篷船来到东沙岛。哇，东沙岛是一个足奇怪的岛，伊若敢若，安怎讲呢？就是若敢若内底搁一个地中海就对啦，一个岛啊，但是内底敢若中是敢若一个地中海安尼吼。若敢若欧洲的地中海有一个出口伫咧西边吼。啊，即嘛算中华民国伫遮有起一个即个无人机的即个跑道吼，所以无人机会使对遮报起报落安尼啊。跑道好长的呢，我看偌长，安尼是500英尺。等下哦，我看卖。哎哦。500英尺，5250英尺。我看卖5200英尺。5200英尺。英尺，
差不多1.5公里啦，吼，跑道。毋知吼，我无熟吼，毋知1.5公里会当陪我大只无两支。好，即嘛伫咧遮有啥物海洋国家公园管理处东沙管理站。哦，毋知无相片通好看？有呢，东沙管理站的相片。好啦，有影就甲你看啦。转来遮，好，东沙岛离台湾差不多偌远呢？安尼是50英里。好嘛，安尼是50英里。300外英里啦，300外英里差不多是450外公里，安尼吼。东沙岛离台湾450外公里，因为我都家己做，家己凊彩插牌啊，安尼做，我都走驶400外公里到台湾。好了，转来是遮啦吼，即个海南的故事吼 ，Prada 岛吼，我看东沙岛，稍等吼，我查一下东沙岛的遗迹百科，卡比。我要查啥？我才袂记。哦，我要看有人记载讲伊的旧名叫做 Prada 岛，无看到，无看到。哦，中文版无啦吼，看下英文版 English。Prada。哦，有，你若查英文版，伊就有写 Prada's Island Settlement 。Dongsha redirects here for other use. See Dongsha Prada Islands. Also known as the Dongsha Islands 所以 Prada's Islands 即嘛伫咧国际上应该原来是个安尼咧叫的款Prada's Islands。所以这小知影者莫干那因为捌中文拢你家己的世界拢观念拢留伫这中文世界，有时你会含国际接袂对人讲 Prada's 岛你毋知你讲啥，其实就是台湾这但即马规台湾管的这 Prada's 岛东沙。好，上述大夫甲阮讲，因捌亲自，歹势，我一时跳过伤多，咱转来伫一只继续看所以我拄则为虾米讲
我直接去查，我查即个预期要考，但是我去试迄个英文版的吼。因为你若看中文版，伊绝对袂甲你讲。我看觅啊，我至少我用我 search 一下 Prada。敢若伫个即个地图顶的英文名 Prada's Island、Tonsha Island、东沙 Island 吼，有写着吼。历史我看觅啊，历史无写。1878年，拢是写东沙嘛吼。1907年日商吼，西德各地自将占领东沙吼，占领这个 Prada 岛，插旗改名做西德岛。伫岛上修筑码头、铁骑路等等的建物，目的伫个开采磷酸矿物、海人草、鱼介、贝类以及海龟等等水产资源兴建插座的厝20外座，建海水淡化厂一间，甲水池、降蓄以及饲龟、设电话线以及吸水的管路等等的设备吼，这1907年，这日本时代啦吼。看到呾拢无讲吼，所以中文版伊就袂去讲伊的名 Prada 吼。这就是你若惯去读中文资料，就即个问题吼。好，咱转来日志的车吼。迄只小船叫做 Ship's Boat， 就是因做的即只小船啦，来台湾即只小船。伫咧该快艇遭遇危险的时阵，因着先甲迄只小船放出船外。吼，我拄则有答过吼。阮小船内底有一批粮食，结果是粮食因为迄个桅杆断去，就咧拍着迄只船，吼，甲船顶的即个粮食拢拍无去吼。迄款木枪着用尽办法，叫咧对迄只小船搁甲修造起来，搁甲修理起来吼，用迄寡其他即个材料吼，甲修理起来，并甲放入去水里，并且用来航行到阮遮吼，所以无毋着伊家己搁做一只小船吼。好，除了迄几箱的钱以外，迄寡钱因也小心来继续咧保管。因还佫有保存有一只小船甲伊的桨，一批旧的已经损害去的帆，一支大的上桅，一支前桅的横绳啦吼，绳是行人迄个形，加一个插里边吼。一个大的甲一个细的，即个鼎啦吼。竹蛙吼，竹锅吼，以上是因内批关系着船难的主要内容。即寡人伫迄个小岛上，遐尼奇妙，望万能的上帝带领，到呾游玩平安。因伫遐搁较详细进行参阅迄张批。阮听到即个消息，为迄寡人伫迄个小岛上悲惨的遭遇，以及为尊贵的公司丧失了迄只贵重的快艇甲好物。心甘心痛，因此遂开始思考要去拯救即寡可怜的人。若望万能的上帝应允吼，会当脱离迄个极大的危险甲困难的方法。阮烦恼讲，如同因家己所讲的，迄寡海龟放卵了后，就袂阁来陆上咯吼。而且迄寡海鸟也愈来愈因为被拍生惊，所以排列吼。意思讲，迄寡人失去了因的即个食物的食物的来源吼，来可能来要挟，祈求人民的上帝来保庇吼，阻止安尼代志来发生。关于迄寡好物是毋是还佫会当互转来，或者是抢救吼？
已经如上述，除了保存伫岛上的迄几箱钱以外，别无希望咯。上述的大父甲阮讲，伊捌亲自来搜过迄个 Prada 岛哦，发现讲四周围无到1毫米长吼。我拄则无量即个岛啊大粒，我看觅啊。哦，差不多讲迄个跑道就1.5公1公里半嘛，啊，佫加出一点啦，佫加差不多1公里半，1公里半，安尼差不多1公里。东西差不多2公里吼，因为我即个比例是用英尺去算的吼，我再歹算，安尼算500英尺，14上远14，差不多7000英尺。7000英尺，差不多2公里啦吼。东西上宽的所在2公里，但是中一片拢海吼，所以这个岛实际上无遮大粒吼。好，咱转来日遮。遐个礁石对该岛往东800远吼，纯往海里有5毫米远吼。该快艇就是伫遐来沉去的吼。迄当阵因无即个卫星图通好看啦，因若有卫星图通好看，毋是干那讲东800远，伊是一个即个环形的吼，礁石是环形的，好大吼，比岛本身即个环形差不多安尼2公里，环形差不多直径差不多10公里敢有。哦，10外公里，17、8公里可能有，好大吼。伫个西北西方有一个小海湾吼，西北西方就是伫个岛的西边，我讲迄个像地中海即只咯吼，伫遐勉强会当登陆，当起山。毋是，伊讲的毋是迄个小海湾，毋是我讲的迄个地中海，伊是讲西北西方有一个小海湾，因伫遐会当勉强来登陆吼，勉强来起山。西北西方是伫倒位啊？毋知你讲倒位？好，除此以外，无其他所在会当登陆，因为四季拢布满漩涡礁。迄寡可怜的前来厝地的人，因伫岛中的粮食也是海龟，即寡海龟因还佫剩2只。阮随甲因准备适当的食物含要大的所在。好，今仔日是即个海难的故事吼。7月24号拜五，今仔日佛罗摩萨议会决议，为着要去拯救伫个普拉达岛顶头迄寡可怜的人。剩3分钟，好，纸片也透了。决定加入船，也佛罗摩萨号要尽量较紧准备好出航事宜，该动一只为着即个目的所租用清气佮新的希腊人的篷船派去遐吼。即2只船拢爱装载各种装备佮食物。迄只篷船将会由船长Alke Peters 驾驶，配搭11个强壮的水手，上述 Alke 嘛算在内吼，以及12个士兵，其中包括因的下士。
炸着充分的武器，此外佫做18个死仔人，合计42个人。迄只加入船是做16个荷兰人，由迄只失事的快艇的大副 Van Thiessen 驾驶。伊甲阮讲，伊告别迄寡留伫咧遐的人，要前来处队的时阵，捌因来承诺，因答应讲，若是有可能去拯救因，伊会佫转去因遐。这16个人，包括着迄个大副也算在内。即只加入船要配备两门大炮，迄寡士兵还佫要再炸着即个扑倒甲倒的即个矛吼。这两只船照了即个决议，遂开始准备出航事宜。因为阮为着要租用迄只篷船，受到一个先仔大公甲即个先仔水手真大的为难。听讲迄个大公现在坐伊的篷船漂入即个港内来咯。伊请求迄寡船长来甲伊稳重伊，并且伊佫放表讲，伊已经含大部分的水手拢已经转去西那咯，因此决定要甲迄寡篷船的船长吼，就是迄寡首领要甲因拘禁起来，一直到因支持迄个大公含迄个西那水手，并且遂下令检察官执行。真毋知啥物文员啊，看无介有吼。上午，即个城堡的法庭开庭，站对个边头船。威特南号载护照转来入港的迄只领港船今仔日落号，并且搁再出港，天气非常的热。好，时间到了吼。本来想讲6、7个要甲读5线，结果读无线，今仔日读到24号，后手搁7天吼。好，来，今仔日读到遮啦吼。田乡遐有写讲东沙环礁国家公园伫南海，距离台湾本岛台南市约450公里。我感觉拄则算啊，差不多是安尼吼。东沙岛伫历史上备受大清民国甲日本管辖，二战了后由中华民国政府收回，目前由海巡署管辖，并且算是高雄市地震区啦吼。好，但是一般人要去遐应该是无机会啦吼，要去到遐是遮简单吼。啊，遐嘛无啥好看啦，讲实在的，一粒岛尔。好，安尼今仔日读到遮，咱明仔载再搁继续吼，感谢各位，我要来归报。